我第一次吧，怎么什么都忘记？忘记了吗？要我帮你复习一下吗？没有。好啊。好，那我们最后一个那个小游戏哦，就是支援前线，是在测试大家的，还会有一个裁判来出题，然后大家要去找手边的东西。我不知道他会出什么题，然后，以前支援前线是 teamwork， 可是现在就是大家去找家里附近的东西。比如说他如果讲说，好吃的，那你可能要赶快去拿出一个好吃的东西。嗯，好。叶轩在吃的那是什么？它是一个软糖。哦，居家防疫在家就是一直吃零食。好，那我们的裁判在线上吗？来，第一题。嗯，找一个湿湿的东西。湿湿的东西。湿湿的东西。时间不限了，就看谁先找得到。湿湿的东西。找到了。我的卫生纸是湿的，因为刚刚被我的猫弄湿的。我们都赢了。你干嘛学我？是狗尿布吗？卫生纸是湿的，所以我最慢。那你最慢。刚刚最快的得分，最快的是谁？语文，要快的是语文。OK， 好，就是这样子玩了。好，下一题。找出一个会震动的东西。震动？手机？哎，手机就在这。就在这。我先的。永远都是手机我先的 ，no， 那不算。所以喊出来，啊，这题我跟宇文得分，我们两个几乎同时，耶耶，好，好，接下来找一个冰冰的东西，冰冰的东西，我这个，什么？冰咖啡，里面还有我做的冰砖，牛奶，这是什么？里面是我做的冰咖啡，哦，好，冰咖啡，那面轩那是什么？刀子。冰冰的刀子，你平常都会把刀子冰在冰箱里吗？冰冷的刀子，我超懒得离开这个位置，我都没有在动。真的耶，你四周摆的东西也真多，你为什么会摆刀子在你旁边？就是有时候会突然需要。这是什么状态？为什么会突然需要？想到就替后面的人头用刀子削法，对不对？不然你们以为这些人头怎么来的？很入戏，现在是另外一部恐怖片就对了。还有吗？下一题是科学恐怖版。好，那我下一题。好，那长长的东西。喂，长长的东西，长长的按钮。剪刀，剪刀有长长的吗？要长。有啊。剪刀算长吗？来，裁判说说。我最有诚意耶，我的脚。不要脸，有没有？我的睫毛，我的睫毛。哦，好吧，睫毛算。接下来，高跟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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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都穿到我冲到我家外面去了。念轩好聪明哦！我刚才想说这一题念轩应该找不出来，如果找出来就有八卦了。有宇文也很有诚意。好了，这一题算大家都通过了。高跟鞋，因为其实在剧中，高跟鞋是就是妍飞的一个自信心代表物，她只要穿上那个高跟鞋，就会觉得自己很有信心，对不对？我喊咪咪。妮妮，他的 Candy， 我十岁了，10岁。念轩那一只是什么？老鼠啊！这是老鼠吗？怎么看起来像企鹅的脸啊？企鹅带着老鼠，假扮成老鼠的企鹅。对。那还有下一题吗？下一题。好，最后一题，那个。找出洗发精或护发素。等一下，洗发精跟护发素。这是不是在帮忙植入啊？没有，我把头都转开。没有忠诚度的。我们是用空瓶子装。好啦，这个啦。
语文刚刚先到，然后就到念轩，第二是念轩。好、啊，那我最后一名。为什么我们最后一题是洗发精跟护发素？应该是因为要应景知道那个轩宇这个角色，他也是洗理发师，所以我们本来想要知道念轩家里用的是什么的洗发精跟护发素。换我出一题。好、哦，那就是最后让宇轩跟那个念轩，我都已经宇轩了，轩最后让念轩跟那个宇文来出出看。谁先找到领带？啊，领带！耶，我赢了！哈哈，我赢了！你很贱，你很贱！爱学，我还是去我爸房间找他的成年领带。我是那个毛毛很聪明，用刚刚念轩那一招，比较聪明。对啊，好，那现在换老莫。好，老莫，回击的时间。很绿色的生命。绿色的生命，噔噔，我家已经被我翻箱倒柜了。我家里最多绿色的生命。对，我刚刚想说，哎、欸，你那个背后全部都是，一直在故意我要冲到外面去拿绿色的生命。哎、欸，所以大家家里其实都有花花草草。然后那最后我要出一题，这是森林哎、欸，等一下，你这个是森林，这本来放在哪里啊？念轩这一盆白放在哪里？就电视旁边。你知道最近防疫在家，我每天都跟我的植物们讲话、欸，每一天。真的、哦，不是跟猫咪讲话？跟猫咪讲话是日常啦，但是我现在是每天都会跟我的植物们讲话，因为我觉得，你知道，要跟他们说，你们要好好长大哦，要好好喝水哦，要长得漂亮哦。哦，你好漂亮哦，我真的觉得有用。真的、哦，所以你的植物就会真的长得比较好吗？对啊。我觉得会耶、欸、真的真的会，如果一直骂一个植物，骂一个植物它就会那个就会枯萎掉吗？对、欸、好像我在网络上看过这个什么做苹果的实验，好像真的是这样。对啊，就是说好话。好了，那最后一题我要出。好，就是在防疫期间你在家里花最多的事情，最多时间在他身上的一个东西。这是啥？这个很酷、哦，推荐给你。它这个是用蓝牙连线，然后它里面包括很多的按键是支援的电脑，还有电视。哎，它是把键盘跟滑鼠连接在一起。哎，它的大小就是跟我手掌一样大，是我的脸一下而已。看有没有？哦，好可爱哦，小龙猫。你们怎么知道？你 Chillers， 我知道。对呀、啊，我以前在美国的一个大学同学有养过这个 Chinchillas。对，没错，对，你们好厉害哦。对啊，就是我在防疫期间在家花最多时间的。好可爱哦。对呀、啊，念轩有见过吗？毛茸茸的。对呀、啊，念轩有见过吗？因为这只为什么我说防疫期间，所以它。最近牙齿有问题，去拔牙，所以我花好多时间在照顾它。我把防疫期间花最多时间在这只。这是怎么来的、啊？这怎么来的、啊？这个从国外带回来的，的确像宇文一样讲了，从国外带回来的。那、啊、它会生小孩吗？会会，举凡是生物应该都会。那你带几只回来？你带几只回来？四只。你们还要看别只吗？现在已经聊开了。它吃什么？他吃，现在变成念轩在访问我。他吃那个饲料，然后就是饲料其实是用草做的，就是有一些牧草、提摩西草啊，然后去做一颗变成一颗一颗的饲料。那、哦啊、他需要带他出去溜溜或爬树什么的吗？不用，他就是在家里，有时候把他放出来让他跳跳。他是诶、欸，还蛮他跳跳鼠，他会跳，他是老鼠吗？它其实是鼠类，没有错。它是兔子跟老鼠的中间，对，它有一点像是这两者的结合。嗯，对。好酷、哦。那它会叫吗？很小声，不太会。它只有做噩梦的时候的声音，你是听得到。会有个那个，哎、欸，对对对对对对对，宇文真的知道哎，它会这样。它开心的时候会这样。喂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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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它是可以训练，就是坐下。举手那种不太行，顶多就是他在吃东西的时候，
他可以举着一张纸牌这样，但是他基本上不太能够，不太能训练东西，因为他其实还是算是比较自由自在、很有个性的小动物。他其实个性还蛮像猫的啦，很可爱。对呀、啊，所以跟那个念轩分享的是，你在居家防疫期间最多的是那个，这个是看剧的那个键盘，看剧神器哦，看剧神器。然后允文是 Apple TV， 然后 Netflix， 对，在家都是这样。然后我在家就是在玩毛孩。就是还有我家的两只猫，我懒得把它们抱过来，因为它们都是猫，就是两只猫真的在一起最多的时间。嗯，真的就是在家，就是跟自己心爱的人事物相处在一起，希望大家都可以平平安安，然后也希望大家能够在很快的时间内再度看到恋爱是科学的新集数，代表我们的疫情已经解决了，然后大家就可以继续拍戏继续复工，对不对？我们接下来的剧本很非常的有趣，所以很期待可以赶快回去回到剧组。我们也停蛮久了，但是现在就是我觉得大家在家防疫最重要。对啊，希望大家可以撑过这一段时间。不过其实也还真的因为有这一波疫情的关系，我们才敲到你们的通告。对啊，要不然之前以我们那样子拍的，我们拍的每天搭戏，对不对？对啊，很难，真的很难有机会可以这样子闲聊大聊。真的，我们那个好选择要等两位的通告，就是等超久的。所以那个聂轩拿了一个是《恋爱是科学》的一个明信片，对吗？这算是立牌，然后我就把它放在家里前面，就是都每天都看得到，就看不到了，我就可以看这个就好。睹物思人啊，想念拍戏的日子。其实 我一直有一个自己的 fantasy 哦，就是刚刚那个其实允文也有提到一段你跟乔安娜之间的一个做梦的戏，就等于说他梦，其实那时候是你梦到了那个轩宇，但实际上你身边的人是乔安娜。如果这一段由轩宇来演出呢？就是如果这一段由念轩来演出，让轩宇演他梦到旁边是我，是不是？对，然后但是你们要透过视讯来演哦。有一个别的剧组有这样子挑战过，然后那个别的剧组就是他们透过视讯，然后用错位的方式，然后甚至很好笑，就是比如说手伸过去摸胸肌的时候，就是他们是自己的手这样伸过去。可是你说做梦的人是他，所以我只要睡觉就好，让他来发现我的意思吗？等于说那个聂轩的手伸过去允文身上的时候，其实允文自己是用自己的手摸自己。对对对对，是这个样子。我们先播一段那一段给大家看一下好了。那一段请伟杰播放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好吗？记得拍那时候是他超偶包的，他一直要把被子往上拉，怕来漏太多吗？我真的是重点啊。那场戏你们会害羞吗？不会啊，蛮好笑的。我不会，他会。记了吗？孙念先真的很会害羞。我可以帮你。可是却在演出的过程中，反而是允文的情绪要是害羞的，然后念轩是要很大方的，就是这一段。然后可是角色对调过来，就是换，等于说是轩宇要去摸妍飞的，就等于说轩宇以为自己睡觉醒来，然后身边的枕边人竟然是妍飞，而且好像两个人发生什么事情。然后你手伸过去摸的时候，就是等于说旁边是允文，要透过这个视讯的框这样伸过去，然后允文自己的手要这样伸进来。好，我们挑战恋爱是科学的经典戏码线上视讯版。好 ，Action！忘记了吗？要我帮你复习一下吗？没有，没有，没有，没有。好啊。
白痴，这么快，哎，好棒，白痴，好可爱哦，哎。哎、欸，今天有机会看到那个念轩的反串的样子，真可爱。念轩反而比较适合演那个害羞的角色，他比我适合演害羞的角色，真的。好啦，谢谢大家支持《恋爱是科学》耶，谢谢。他跳跳鼠，他会跳，他是老鼠吗？他其实是鼠类，没有错，他是兔子跟老鼠的中间。对，它有一点像是这两者的结合。对，哎呦，那它会叫吗？很小声，不太会。它只有做噩梦的时候的声音你是听得到。有个那，哎、欸，对对对对对对对，允文真的知道哎，它会这样，它开心的时候会这样，喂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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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去哪里上厕所啊？它会自己在它自己熟悉的地方，就是它有自己的小马桶。兔子这样。嗯、他是可以训练，就是坐下举手那种，不太能，不太行。顶多就是他在吃东西的时候，他可以举着一张纸牌这样，但是他基本上不太能训练东西，因为他其实还是算是比较自由自在、很有个性的小动物。他其实个性还蛮像猫的啊，在家都是这样。然后我在家就是在玩毛孩。我们那个好选择要等两位的通告，就是等超久的，所以今天真的还好，是因为你们停工。哎呀，失控的小孩乱跑，因为我怕他等一下被狗狗追。刚刚那个聂轩拿了一个是《恋爱是科学》的一个明信片，对吗？这算是立牌，然后我就把它放在家里前面，就是都每天都看得到。就看不到了、哦、我就可以看这个就好。嗯，就是用睹物思人啊开始想念拍戏的日子。欸，其实 我一直有一个自己的 fantasy 哦，就是刚刚那个其实允文也有提到一段你跟你跟乔安娜之间的一个做梦的戏，就等于说他梦其实那时候是你梦到了那个轩宇，但实际上你身边的人是乔安娜。如果这段由轩宇来演出呢 ？What are you doing now？ 我把他这个，他可以用荧幕分享，让大家回顾一下那段。我现在先把 ，Hello， 小龙猫要退场了，他叫珍珠，珍珠要退场了，拜拜。拜拜。拜拜。喜欢我们的影片，要记得按赞，打开小铃铛，就不会错过随时。哎，啊，对不起，再一次。